你把这个连接好之后，咱们就把这个盖子盖起来。然后是探测的话，它的探测面是在这里，这个是雷达。然后我们使用它是可以穿墙的。然后我们使用的时候呢，基本上是把它这样放在地上。因为我们的备份人员基本上都是在地下嘛，废墟下面，然后就这样放在地上。但是探测的时候呢，我们为了防止我们自己人的干扰，就跟它隔远一点，基本上隔到5米之外，或者10米，更远都可以。然后我们现在点这个，设置好了，我们点这个探测，它会向下发射雷达波，然后如果下面有人的话啊。它这里就会显示它的坐标，就如果它的探测范围，它这个探测范围是一个弧形的，差不多120度的一个那个锥体圆锥体角度，然后如果下面有人的话会探测出来，这里会有，你看下面有个人探测出来了，下面那个前台肯定有个人，啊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点结束，然后可以看到它的坐标 ，x 轴1.1米，y 轴4.2米。